老年人来相亲，幸福生活，理解你。我们中老年人呀，也有追求幸福的权利。下面我宣布，中老年人的相亲大会正式开始。请第一位嘉宾登场。我叫赵兰芝，今年43岁。董事长，董事长，鼎龙集团遭受到了国外最大的财阀米尔街之狼的全面入侵，公司股票面临严重跳水。您要再不出山的话，公司将面临一群小丑而已。拿去。董事长，您这是。对付这群臭虫，这些足够了。你去做吧。是，先生，我一定不负您的期望。赶紧滚蛋！我儿子马上就来了。我儿子如果发现我的真实身份，成了败家子儿，我饶不了你。董事长，您看要不要给云腾传媒多几个项目？太顺会让他骄傲自满。哦，我懂了。赶紧走吧。是，董事长。爸，我不让你来相亲吗？你怎么又来当保安了？当保安，见的人多呀，没准就碰到合眼缘的了。走吧，兰芝，这么多年你过得好吗？我叫赵兰芝，今年43岁。啊？希望找一个爱我的男士。这。莫非是兰芝？都40多了，都快绝经了吧？我今年60岁，还想要个儿子，你行吗？你还是想想你行不行？我虽然快70了，那个方面强的可怕，你能接受吗？不能。我儿媳妇说想找个伺候她月子，你会伺候月子吗？先生，您来错地儿了，找保姆，请到家政公司去。这个女人怎么说话的？我找老婆不是找保姆，你给我下去。对，道歉。对，道歉。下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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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道歉。你给我松开。道歉。放开我。住手。哎，没打着。好。卫国。走。哎，别走。嘿，爸，干什么呀？我跟你说，做保安见的人多吧？就是辛苦吗？老爸，牛逼！兰芝，咱们休息一下吧，他们没有追上来。卫国，擦擦汗吧。你也是来相亲的？啊，你也看到了，我就是个保安。我是来相亲的。你先生呢？当年你走后杳无音讯，我有过2年短暂的婚姻，后来离婚了，就一直照顾姐姐。冯大顺他要把我嫁给一个我不喜欢的人，所以我就来相亲了。你姐真的嫁给冯大顺这个人渣了？都是我对不起你，说好要一起照顾你姐姐的，没想到混了那么久。你结婚了？啊，结过。不过现在是一个人。我儿子催我来相亲啊。你刚才看到的那个年轻人就是我儿子。这么说你现在是一个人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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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死你姐姐！你给我住手！
我竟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不会放过你！喂，哎，舅子，明天的升迁宴，赵兰芝必须到。阿宁放心，他一定到。爸妈什么都不知道。你逼他干什么？你懂个屁呀！赵兰芝是你这个傻妈带大的，逼他，他才会心疼啊。如果赵兰芝听话，我还能多要三十。我的酒钱还有女朋友的彩礼都有了，你听懂了吗？房强，儿子。可是妈，毕竟是个傻子。老子说什么你听什么？你想不想结婚了？哎，只要妹妹听话，咱们的日子就好了。不嫁，坏人，妹妹不开心。这傻女人，还老子犟嘴，信不信我掐死你？姐，姐，让开！太疼，太疼！冯大顺，你个畜生！相亲晚回来的啊？是啊，小姨，你一把年纪，干嘛去相亲啊？丢不丢人？岁数大怎么了？岁数大就不能追求幸福了吗？我追求幸福，我有错吗？小姨，不是我说你。追求幸福是我们年轻人的权利，您凑什么热闹？对，楚总那是鼎龙集团的大经理呀、啊，人家要钱有钱，要事有事，您随便给你点彩礼，就够你挣一辈子了啊！四十多岁的人了，你还挑剔什么呀？所以，你就把我卖了，兰芝。我洗好了，耶，人呢？哎，什么？快开车！我就把你卖了，嫁给他你委屈了。我告诉你。是你高攀不起，小姨，你老树开花，当侄子的也为你高兴。依我看啊，你就和楚总凑合一下得了，以后啊就别出去丢人现眼。妹妹不开心，抱抱。姐姐乖，姐姐最疼我了。你抱什么抱啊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嫁给楚总。就把你姐姐卖进窑子，来抵楚总的彩礼。荣大顺，你没良心！我姐可没有对不起你。我就是没良心。当初看好这个傻子，我就是相中你这个提款机了。谁他妈愿娶一个傻子？小姨，你就嫁给楚总吧。人可是鼎龙集团，那可是世界第一财团。您都一把年纪了，你能嫁给楚总，那是你半辈子求来的福气。你咋就想不通呢？冯乔。你可是我带大的，你这个白眼狼！所以啊，小姨，你要真心疼我的话，你就嫁给楚总，这样的话，我才有彩礼给我女朋友。闭嘴！冯乔，你可是我一把屎一把尿拉扯大的，为了娶媳妇，你给你爸把我卖了，你当我是什么？你敢打我儿子？我结婚了。你真行啊你！不能不打妹妹，不打妹妹！我绝对不允许你瞒着我把自己给贱卖了。我已经收了楚总的彩礼，我不嫁都不行。撕了也没用，民政局有备案。贱人！哎呀，不打妹妹！妈，小姨犯了错，让爸爸好好教育教育她，你就别管了。说什么法律？大顺。这些年我挣的钱给你和儿子吃喝嫖赌还不够吗？
我娶了这个傻子，就该跟我当奴婢。那是给家里出走，你对不起我，对不起我们全家。真后悔，今天嫁给你这个畜生。你是你家的，但是不会放过我的。你活该！啊啊、你去死！妈，还要多久？五分钟。两分钟。是了吧？兰芝，我不会再让你受到一点伤害。你把我带到公司来干什么？董事长，我把事情办砸了。我叫你的人滚开，别耽误我正事。董事长，可是公司的股票现在……滚开！和他离婚！你休想！干不干？你打！哎呦！滚！今天就打死他！你放开我姐姐！见不见？敢跟老子动手！掐死你！住手！掐死你！住手！哎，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魏国，别打了，再打会出人命的。哎，他妈的，你敢跟老子动手！爸，算了，你打不过他的。兰芝，你怎么样？妹妹疼，疼。姐姐乖，妹妹不疼。魏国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保护我老婆。你老婆？你以为你是什么东西啊？你又算是个什么东西？你是原来那个做保安？你现在还做保安啊？我还真是个保安。保安？他是保安，我也爱他。你这是个贱骨头，他怎么和鼎龙集团的楚总比啊？楚总的升迁宴，鼎龙集团的 CEO 陈达都会到现场。小姨，我看你是真饿了，一个保安都吃得下去。你也不觉得脏？我跟这个臭保安离婚！你给我把这娘们卖给楚总，老子才能拿到钱。这些年你们吃的用的都是我挣的，你管不着。你看我管不管得着？我告诉你，赶快离婚！我要是不呢？你一个臭保安，我看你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。你个穷保安，你配有媳妇吗？楚总，你是你儿子，你给他提鞋都不配。听都没听过的人，确实给我提鞋都不配。你算是个什么东西啊？大言不惭！打中你冲胖子。长姐如母，你父母死得早。姐姐，是你姐姐一把屎一把尿把你带大。如果你不想让我打他。你乖乖的去。明天楚总的升迁宴，你乖乖的去，那我就绝对不会为难你姐。鼎龙楚良风，哼！兰芝，我们先走。明天的升迁宴，绝对不能出岔子。怎么还不换衣服？爸，楚总的升迁宴，要不我妈就别去了吧。赵兰芝是你妈从小捡破烂带大的，她不去，我怎么拿捏这个贱人呢？可是我妈要是去的话，她肯定会被人欺负的。被人欺负好，让赵兰芝这个贱人知道，只有楚良风才能救她姐姐。那你去吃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好吃的，嘿嘿，好吃的，好吃的。到到到。到，注意安全。走走走，到。赵俊，往前走走。赵兰芝，升迁宴定在如龙大酒店，你要是敢不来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赵兰芝，
这个贱女人怎么还没到？十分钟，如果你还没到，老子把你姐扒光，扔在会场上。冯大顺，这么多年我为这个家付出已经够多了，你为什么还要逼我？够，我告诉你没门，老子要吃你一辈子。我绝对不会去楚良峰的生前宴的。王卫国是不是在华庭做保安呢？你信不信我找人打断他的腿，让他连保安都不做？我告诉你，我死都不会让你得逞。你死了，我就让你姐姐替你去把楚总玩死他。冯大顺，那是你老婆。呸！老婆，老婆有钱想吗？你死了，让王卫国陪你殉葬，去下面陪你。我绝不会让你们受到伤害。非常感谢各位亲朋光临我的升迁宴，同时我还向大家宣布一个更加重要的消息，我要结婚了。好，我的爱人就是赵兰芝，赵女士。好，恭喜恭喜，双喜临门呐。赵兰芝真是好幸运，攀上了吴总这个高枝。吴总就不要藏着了，那我们也见见嫂夫人。稍等片刻，兰芝马上就到。好，恭喜恭喜恭喜，恭喜楚总荣升。兰芝呢？兰芝在后面，一会儿就到。您放心，您的升迁宴他必须到。他要是不到的话，我的升迁宴可就没什么意思了。您放心，他肯定到啊。坏人，妹妹不嫁，妹妹不嫁，妹妹。啥女人你？让开！哎，你谁呀、啊？敢推我们楚总？那没事儿，我老婆。哦，我老婆。兰芝来了。前几天我一直问你，你老是没空。今天趁着大家都在，咱们俩结婚行不行？通知大家了。姐姐嫁给了楚总，以后可是吃香的喝辣的。妹妹真是嫉妒呢。嫂夫人，以后就是人上人呢、啊，嫁给楚总，那可是好幸福了。老从哪冒出来的你？真是生得好，不如嫁得好。嫁给楚总。下半辈子就不用愁了。楚良峰，我今儿来就是想告诉你，我已经结婚了，不要再纠缠我了。结婚了？楚大顺，你什么情况啊你？楚总，那个小少娘，她背着我，自己去相亲，她相中一个臭保安。对，我已经和魏国领证了。哎呦，这女人居然跟一个保安，也不嫁给咱们楚总。哎呀，你信吗？难道楚总那方面不行啊？贱人，你竟敢给我戴绿帽子！飞车，是。王大顺，你拿钱不干事儿，还害我今天丢了这么大的脸，耍我呢？是的，他虽然嫁了人，我还能要他离婚。离婚，然后再嫁给我，
赵兰芝那个贱人已经跟那个保安睡过了，你竟然还能让她再嫁给我，你是在羞辱我了！啊！楚总，我怎么敢羞辱你啊，楚总？过来，楚总，那个女人已经脏了，我把她送给你。她这脏货，彩礼的利息。冯大帅，你要干什么？闭嘴！是你的错，姐姐替你顶罪。兄弟们，想玩吗？啊，老哥，你想玩吗？你们玩，你们随便玩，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楚总，你看这样处理行吗？我跟你说，我看这个女人有点傻，但是她身材好。滋味特别足，这傻子确实有那么几分姿色，赏你们了。谢谢朱东。哎呀，放开我姐姐，放开！就在这儿玩，要让我看到你们有多爽。好嘞，朱东，好嘞，老哥，来吧。哎呀。哎呦，美女哦！你别着急，着啥急？一会儿我们哥俩就让你舒舒服服的啊！哎呀，想不到你还挺白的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姐姐，妈，臭小子，不想活了？可是妈，是什么？赵兰芝惹的祸！放开我！姐姐，是你把你姐姐害成这样的！放开，放开，放手！姐姐，楚良锋，你说你要怎么样才能放过我们？你让我今天丢了这么大的面子，我应该放过你吗？你的钱我们会还你。钱？我不缺面子，你给不起，给我砸！不知死活的女人，做对的下场，去死！我看谁敢动她！魏国，你装什么装啊？雇一帮人来，真以为山鸡变凤凰了？你身上的穷酸味儿，遮都遮不住。你原来是雇的人，我以为他多牛了。哎呦，我的！一个臭保安还想装逼，恐怕连底裤都赔进去了吧？穷就算了，还打肿脸充胖子。你今天死定了！你知道他是谁吗？鼎龙集团的大经理呀、啊。这样的人物你都敢打？区区经理而已，打就打了。你以为你是谁呀、啊？换了一件皮就以为自己牛逼了呗？我，确实很牛逼。董事长在哪？刚得到消息，董事长去如龙大酒店了。
备车，马上去如龙大酒店。是。你装什么大尾巴了？不知道你的底细，我们还真被你给唬住了。孙子，想说话给我跪，可以掰个响头，让我跪下。你不过就是一条看门狗，而我是鼎龙集团的经理。 就是鼎龙集团的 CEO 见了我那也得高看我一眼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现在给我跪下，不然我打断你的大腿！糊涂的女人，你也敢抢？真是活腻了！赶紧跪下，还想不想活了？跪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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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跪下！跪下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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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跪
那我就当着你的面玩你老婆。好嘞。为什么还敢动手？王卫国，你想死别连累我们，快给楚总跪下。王卫国，你这样会害死我们全家的。听到没有啊？我看应该下跪的是你们。不跪的话，那你们一家都得死。来人，敢惹楚总，今天就让你脑袋开花。鼎龙集团陈董到。鼎龙集团陈董到。啊，他就是鼎龙集团 CEO 陈达。楚总的面子真大，鼎龙集团的老总都来参加他的升迁宴了。鼎龙集团的 CEO 连总督大人都不一定能请得来呀。敢和这样的人物强举，你真是活腻了。这回知道你和楚总之间的距离，像你这样的臭八辈子都见不到陈董这样的人。小姨，你别执迷不悟，赶紧认个错，兴许还有回转的余地。你们两个臭傻逼，赶紧给我放开。哎呀，哎呀，陈总，非常欢迎您能光临我的升迁会，欢迎，热烈。滚。哎，你个臭傻逼，你敢打我。哎呀，王伟国，比如陈总都到了，你还敢在这装逼，你这是不想活。有人要找死，阎王爷都拦不住啊。赵兰芝，你不跟楚总，跟这么个废物，简直是瞎了你的狗眼。冲撞陈董，整个大厦都没有你的容身之地。咱们赶紧离他远点，免得待会儿死的时候溅砸一身血。王卫国，赶紧认错吧，不然只有死路一条。见你这，赶紧跟他分开。现在赶紧跟楚总求情，你要嫁给楚总，他肯定会咱们求情的。 CEO 而已，不用担心。死人给我戴绿帽，我本来要杀他一个人，可现在他冲撞了陈董，我准备杀他全家。朱总饶命啊，我和王卫国没有任何关系啊。朱总饶命。从这儿爬过去，我就替陈董求个情，否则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说替我求情。卫国，你疯了！你手一刻离开他！哎，打坏人，打坏人！我弄死你！你要弄死谁？你要弄死谁？我没有。刚才这个人在这闹事儿，我动作没转，把他给赶出去。对，都是王卫国的错，都是王卫国这个废物冲撞了你。不关我们的事啊！对，王卫国，他不仅给楚总戴绿帽子，还冲撞了您，千万不能放过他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只有彻底惹怒陈总，你才甘心吗？卫国，怎么办？别担心，老公厉害得很。真是不知死活啊你！真不知道他的底气来自哪里？是他八辈祖先给的吗？还不赶紧把这个冲撞陈总的废物给我赶出去！真是的。我马上就派人打断他的腿。你们想打断先生的腿，我看
是要打断你们的腿吧？对，就是要打断他的腿，打的。先生，妹夫，先生，卫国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以前随口指点过他几句。先生，救我！现在鼎龙集团的股票正遭受米尔街权力的攻击，您给的策划案我……是陈总，我打断一下，您是不是弄错了？这个人什么都不是。他怎么可能你喊他先生？他更不可能参与到米尔街的争斗中啊！王大顺，你说，陈总，他就是个臭保安。20年前他勾引我小姨子，现在不仅勾引我小姨子，还打乱楚总的升迁宴。妈呀！陈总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你的第一巴掌打的是你穷凶极欲、欺负良善；第二巴掌打的是你有眼不识泰山，这第三巴掌打的是让你跪下，跪下！先生，您看，这样的人居然是你公司的高层。先生，是我用人不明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楚良峰，从现在开始，你被鼎龙集团开除。我以鼎龙集团的名义宣布，任何一家公司敢用你，都会遭受到鼎龙集团的全力狙击。陈总，陈总不要啊！陈总，不敢！哎，我没错，爹，是我不对，是我狗眼看人低，有眼不识泰山，有眼无珠，你可不能开除我呀！你把我开除了。这整个大厦就没有我待的地方了，爹呀、啊，爹！玉国，来人啊，把他给我扔出去！陈总，陈总，你就替我说句话吧，那个干爹吧，爹，你就给我一个机会吧。先生，这有什么？安姐，这个王卫国什么来头？鼎龙集团的 CEO 的这个亲戚。是啊，小姨，你藏的也太深了吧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一把屎一把尿把你拉这大，对不对？咱们说也是一家人，你看你不能当着自己家人面前演戏吧？哎，赵女士，楚良峰他把我给骗了，你可一定要大人不计，小人不管。姐姐咋找的这么好的男人呀？教教我呗。郑女士，你一会儿啊可得替我们向王总求求情啊。之前我们都是被楚良峰给蒙蔽了。啊，对。对呀，楚良峰那个混蛋居然敢骗我们。干什么干什么，你们干什么，给我靠边。他是我小姨子，王卫国是我妹夫，你们干什么？哦，对对对，冯大顺可是先生的姐夫。咱们大家可别把他给忘了呀！大顺兄弟，一会儿你在先生面前可给我们多美言几句啊！必须的，王卫国是我妹夫啊，他能不听我说话吗？你看我妹夫跟那个鼎龙集团那个陈总关系那么好，你这样把我和你侄子也安排个职务呗，来我俩干个经理就行。大顺兄弟。这次可真是飞上枝头当凤凰啊！啊，对对对，大人兄弟，你可别忘了我们啊！我跟你说，他们俩能走到一块儿，那都经过我的重重考验，对吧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还是你有眼光，和王先生一比，他楚良峰就是个屁，嗯、是吧？赵女士，你和先生什么时候去约会呢？
我家里有一套顶级设计师设计的旗袍，很符合你的气质。我把它送给你，就当是给你和先生的新婚贺礼。哼，一套旗袍算什么？我家里有一副明朝的仕女图，送给赵女士当新婚贺礼了。小可真是。趋炎附势，查查这些人该怎么处理，不用我说了吧？是，董事长，我知道了。说说吧，出什么事了，让你来这里找我？对不起，董事长，我大意了，有一只抄底的股票被截胡了。你是我带出来的，你的水平我自然清楚，不会出这样的纰漏。难道是他？难道就是您说的那个？你先回去，我亲自出手。那董事长，您得抓紧时间了。放心，你先瞅着，犯不起什么大了。哎，先生，你回来了。刚才我们还在商量怎么跟你和赵女士补办婚礼呢。先生，您究竟是什么身份啊？就连陈董都对您毕恭毕敬的。哎，先生，陈董呢？他怎么没跟你一块儿回来啊？妹夫，陈董呢？走了呀，难不成他还留下来吃席？他，我是说他没送您回来。为什么送啊？我和他又不熟。不熟？不熟，怎么了？不熟？你装什么装呢你？你个破保安办婚礼，办什么破婚礼？我还以为是什么大人物呢，原来是狐假虎威，根本和陈董就不认识嘛。真他妈晦气，刚才我竟然舔一个臭保安。一群小丑，哼。老婆，咱们也走了，儿子在家等咱们呢。站住，想走？胡总还没回来呢你就想走？你不是什么先生吗？就连陈董都对你毕恭毕敬的，你回来他不得给你护驾呀？护驾个屁呀，他一个臭男谁会在乎？好好的一个升天宴被你搞得乌烟瘴气，我留下点什么就想走？最恶心的是我们跪舔的这个臭保安，真恶心。你们想干什么吗？你说你该怎么赔偿我们？赔偿？你们全都要找我赔偿？都是王卫国惹的祸，你们不是找到他赔偿？没错，马上赔偿他。哎呦，老婆，我说过，即使咱们结婚，也不会抛弃大姐。一会儿带着大姐一起回家。想走门都没有，想把傻子带走？做梦！兰芝，你先带姐姐出去，我处理完事后就会找你们。卫国，这听话。你们还在这儿，我有所顾忌，施展不开。走。我看你是想施展什么？你废了，再把你老婆给抓回来！一个臭保安，也敢在我们头上作威作福，传出去，我们面子往哪搁啊？一分钟，一分钟，什么一分钟啊？一分钟你下跪求饶吗？故弄玄虚，死保安，他怎么装的啊？一分钟我就让你们破产。什么？喂喂，老板啊，我被开除了。完了，我竟然被开除了，完了呀。哎，老板，哎，我没有侵吞公司财产的。哎，你听我解释。哎，老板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呦，完了！哎呀，卫国，嗯，陈达为什么叫你先生啊？哈哈，都是因为儿子面子。儿子的公司啊，和鼎龙集团他们有合作，陈达挺看好他的。哈哈，哎，回家，回家，走。哈哈，这钟阿姨就是你前厅长不是带走那个。嗯，怎么样，
爸牛逼吧？爸，才认识几天啊就结婚了，现在中年人骗婚可多得很。不是一直都是你逼着我去相亲的吗？啊，咋了？我把人给娶回家了，你又不乐意了？不是不愿意，怎么也得熟悉熟悉吧？才两天就领证，也太快了吧！一龙啊，其实我和赵阿姨啊，早就认识了，而且我们还是初。早认识你只是个保安，人家整体保安图你啥？图你岁数大，图你不洗澡，图你600块社保。而且还带一拖油瓶。爸，我觉得还是再观察观察。哎呀，儿子，你想多了，赵阿姨不是那样的人。爸，醒醒吧。你以为人家是冲你啊？是我这个提款机的儿子。是你这个穷保安。卫国，你们聊什么呢？这么热闹。啊，玉龙这个单身狗啊，羡慕我。娶到了你这么一个漂亮的老婆，哈哈哈哈，我羡慕你。嗯，卫国，我们都多大岁数了，玉龙还年轻，他羡慕我们什么呀？就是，我羡慕你们什么呀？哎，不对，赵阿姨，你别以为你替我说了两句好话，我就能接受你。什么？你这个。他这小子只要肚子一饿，脑子又犯浑，容易说错话。别说了，难怪赵兰芝这个臭婊子愿意嫁给王卫国这个臭保安呢。王玉龙他这公司规模可真不小啊！赵兰芝想把咱们爷们甩了，自己吃香的喝辣，绝对没门。是谁？找我什么事？你是玉龙吧？哎呀，妹夫生了个好儿子。妹夫啊，我妹说清楚，我是你大姨夫，这个是你表弟。兰芝真是有福啊，遇到了妹夫。当时我就认为赵兰芝是一赌气，就找了个穷保安。没想到我们那个大侄子是个大老板呢。以后咱家后半辈子就有好日子过了。哦，你们说的是赵阿姨。啊，对，赵兰芝是我小姨子，她把我老婆赵云也带走了。啊，哎，这下好了，我们家有钱了，我老婆的病也能治了啊。没想到玉龙这么有出息，这么年轻就自己开公司了。你给我听好了，我爸就是个小保安，我的公司可没他的股，他一分钱也分不到。知道你小子自己创业啊，比你老爸有出息，行了吧？吃个饭都不让你的嘴。我当然比你有出息，我可是拿到鼎龙集团的项目，你呢，当了20年保安，社保都没够1000块。我要指望你啊，我早饿死了。哎，赵阿姨，你早点跟我爸离婚，跟着他呀，早晚饿死啊。紧急插播一则快讯，有消息称30分钟前鼎龙集团股市遭遇重创，尼尔街田中一郎将来鼎龙大厦商议收购鼎龙集团的举身一行。鼎龙集团作为大夏民间最大的财阀集团，若是破产，势必引起大夏金融危机。卫国，这不是陈达的公司吗？之前不是好好的，这么快就不行了。米尔街这群臭虫是时候收网了。米尔街那群混蛋干嘛去啊？云腾传媒和龙鼎集团有好几个项目合同，我得抓紧回公司看一看。爸，过来一下，你说几句话。有什么话直接在这儿说就行了啊！你赵阿姨又不是什么外人，搞得这么神秘叨叨的。他的家庭你比我清楚，他只会拖累你。拖累个锤子啊！以后我跟你赵阿姨的事儿你别管，赶紧滚。哎，爸，你怎么不听劝啊？赶紧走走。
魏国，玉龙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哎呀，哪有？这个傻小子啊，打小他娘就去世的早，你那么温柔，他怎么会不喜欢呢？兰芝啊，一会儿轮到我值班，我得赶紧走了。你呀，别多想，你是我老婆，她不认也得认。这人干啥呢？多难为情啊！田中一郎先生，鼎龙集团的股票已经跌到谷底了，要收网了吗？不着急，鼎龙集团虽大，但是还满足不了米尔杰的利益。葛大夏的故事才是我们的目标。葛大夏，鼎龙集团只是个开胃小菜而已。葛大夏经济崩盘，米尔杰才能获得最大收益，甚至控制整个大夏。周一郎先生想要干什么？回撤，请鼎龙集团最后两个小时，我亲眼看着大夏的集财团分崩离析。米尔杰，狼子野心，还妄想扰乱大夏的股市，鼎龙。就是你们过不去的天堑。开车去鼎龙大厦。爸，没讲错吧？没错，我告诉你，赵兰芝带着你那个傻妈在这吃香的喝辣的，想把咱们爷们甩了，门都没有。把家走。分润的时候你们都很积极，现在集团生死存亡之际，你们怎么都不说话了？陈总，现在就剩不到两个小时的时间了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也救不了鼎龙。米尔杰太强了，明白在蓄谋已久，拿出万亿做空咱们集团，无力回天啊。陈总，现在唯一之计恐怕只有是什么？既然大家都不敢说，那就由我来做这个恶人。鼎龙集团的股票已经被米尔街做空了。米尔街可是全球最大的金融财团，鼎龙。我们只有让田中一郎收购了，才能让鼎龙的损失降到最低。这就是你说的那个坏人，我看你根本就不配做。你要把我们大夏的资本拱手让给米尔街，你是汉奸。陈总，不要把话说的那么难听，我们都是为了公司，只有田中一郎才能救鼎龙。我看你是攀上了田中一郎这艘大船了。我同意鼎龙并入田中一郎公司，我想大家的想法也跟我一样，谁赞成谁反对？我们赞成。你这是汉奸，是卖国。还有你们，你们知道吗？田中一郎收购了鼎龙集团之后，米尔街会收购我们大夏的金融市场。我们大家只要钱，跟我们有什么关系？金哥，我们只是商人，只管赚钱就好，其他的与我们无关。陈先生，我们只是商人，只管赚钱就好，其他的与我们无关。田中一郎先生，你来了。你做的不错，米尔杰不会亏待你的。啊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看来你早就跟米尔杰商量好了呀，才会这么积极地促成米尔杰收购鼎龙集团呢。陈总，
良亲择木而栖，没有人会跟钱过不去。我想大家的想法也跟我一样。现在咱们有请田中一郎为咱们讲话。陈达先生，您的手下都叛变了，您还要挣扎吗？不对，一群见风使舵的臭虫而已。大夏化作识时务者的俊杰，鼎龙注定会成为米尔街禁军大夏的垫脚石。您如果还是这种挣扎，客气了，还有两个小时，鹿死谁手不一定。鼎龙不会这么轻易被收购，就算鼎龙被收购被清算，他也不会。滚！大夏像您这样的人可不多了，但是像他那样的人反而很多，你说对不对？田中一郎说的对呀，只要给钱，跟谁做狗不是做狗啊？何况跟田中一郎做狗赚的更多呀！陈先生，看到了吗？这就是大夏人总是相信外国的月亮最圆，这就是你们骨子里改不掉。你们大夏的女人不喜欢外国人，大夏的女人不喜欢外国人。陈中一郎，你是个什么东西？见过真正的大夏人吗？你知道什么是大夏的脊梁吗？和你一样，告诉我，你在米尔街面前就是一只可悲的蝼蚁。你能抵挡住米尔街金融入侵吗？我不行，但是并不代表大夏不行。鼎龙集团是大夏的顶级财团，他都阻止不了米尔，还有谁能阻止米尔街的脚步？大夏终将成为米尔街的囊中之物。鼎龙集团那就不是我的，不是你的，那会是谁的？陈先生，不要做无谓的反抗了。我看你们米尔街是好浪荡荡的等人，你忘了20年前让你们米尔街鸡飞蛋打的大夏最年轻的主神吗？即使他真的出来了，有一天，谁在这里犬吠？大家都在。与其在这里犬吠，不如去股市看看。是谁？臭保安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姑娘，竟然为了一个臭保安打我！哎呀，你们呐，真不配做大夏人呐！董事长，董事长，这个保安是董事长。我看这陈达是吓傻了吧，竟然叫一个臭保安董事长。我看他不是傻，是疯了。难怪鼎龙连米尔街的一轮攻势都抵挡，一个疯子怎么可能抵挡得了米尔街？陈先生，您是在跟我开玩笑？您说这个保安才是鼎龙的老板，那岂不是说米尔街要收购鼎龙，需要经过一个保安的同意？是啊，恐怕觉得1000块都是很多钱吧？不错，那是自然，1000块钱比他工资还多呢。尽管把鼎龙卖给米尔街，怎么样？哎呀，我家里有事儿。真没空跟你在这里瞎胡扯，我跟你说最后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提醒你眼开股市，否则追悔莫及。难不成最后这几分钟大夏人还在幻想奇迹？即使上帝也救不了鼎龙。上帝当然救不了，因为他根本来不了大夏。对上帝无礼。田中一郎先生，让我替您教训他。我不打女人。
田中一郎先生不跟你一般见识，你最好。我行不行？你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龙股票大涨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你？到底是谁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的股票还在涨，不仅不会触底，甚至会超过巅峰时期的股价、啊。妙界公司的三只股票被鼎龙一只股票压着打。妙界的三只股竟然跌得那么快，全线飘绿。董事长，要不是你操作失误啊，这波就可以让米尔街血本无归了。董事长，啰嗦，到底是谁？大夏怎么可能有人在金融上打败米尔街？哎呀，米尔街算个什么东西？二十年前你们就是一群臭虫，二十年后你们还是没有长进啊。大夏的股市啊，只要我不让，上帝都进不来。你敢瞧不起米尔街，还我付出代价的，告诉你，一郎，你这个混蛋，米尔街要在大夏血本无归了，赶紧滚回来以死谢罪吧！摩根先生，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我。邓云老先生，怎么了？备车，赶紧备车！是。大夏人，我记住你了。董事长，这次得亏有您，要不然鼎龙集团会被米尔前那些臭虫吞并了。有惊无险，如果这次米尔街来势汹汹，恐怕不会就此善罢甘休。你说你啊，不要再出纰漏了，不然还得我给你擦屁股。是，我明白了。什么事啊？外面那些高层恳求董事长再给他们一次机会。董事长，既然他们那么喜欢外国，鼎龙国外还有什么产业啊？我们刚在非洲收了几个矿场。送他们去挖矿。来了。你们怎么来了？出去！你的如意算盘打得不错呀，我差点被你骗了。我说你怎么会喜欢王卫国那个臭保安呢？原来他儿子是大老板呢。是啊，小姨，你心也太狠了，自己过这么好日子，让我跟我爸吃糠喝稀。出去！动手！你臭丫了，你敢动手？妈的，你在这吃香的喝辣的，你让老子去喝西北风。老子现在没钱买酒了，钱给钱，想都别想。你要嫁给王卫国那个臭傻逼，我没收到楚良波的彩礼钱，我要收到那个钱，我他妈至于连买酒钱都没有吗？来吧，你最后一次，给不给钱？没有。娘，儿子，这屋什么值钱拿什么。爸，那个屋肯定有好多好东西。那是玉楼的房间，你们不能进，赶紧放下。玉楼的房间都是好东西呀、啊，拿呀，儿子！不许动！你干什么？出去！你干嘛？报警！给我报警！打电话给我！先打电话！什么电话？把手机给我！放手！都给我住手！给我！都给我住手！你，玉龙，你可来了！还不放下？啊！玉龙，你来的正好。想让我报警是吗？玉龙，我和你大兄弟，我俩都好几天没吃饭了。
你惦记惦记我们呢。我可认不了你们这样的亲戚，把东西放下，滚！否则你管我不客气。玉龙，我可是你大姨夫，我数三声就报警。三、二，爸，放下，我们放下行吗？放下。你给我等着，没完。走。哎，儿子。妈。别他妈妈妈了，你小子是个狠人，一会儿就要报警了。快走。玉龙，幸亏你及时过来，要不然这些东西都得被他们拿走。大神会来第一次就会来第二次。不会的，我跟他们讲清楚了，我早就跟他们断绝关系了。断绝关系？对这样的无赖你觉得可能吗？我不想我爸被这件事牵连。玉龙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爸就是个穷保安，你觉得他能养活得起冯大顺一家？还是你和我爸结婚看上的是我的钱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我会跟他断绝关系，而且我也可以自己赚钱养家。我希望今天是最后一次，最好。姐姐，我们去赚钱好不好？赚钱？嘿嘿，小云最喜欢赚钱了。嘿嘿，赚钱去了。嘿嘿嘿嘿嘿。带一个傻子来打工，滚！去，四十多了来打工，让我给你养老啊！魏国，你先吃，不用等我，我带姐姐出去遛个弯，一会儿就回来。来，兰芝，干什么去啊？吃完饭再走啊？不用了，一会儿就回来。赵姐，把东西搬一下。来了。老板，一会儿有个会要开。难道说我真的误会他了？服务员，收拾一下。来了。啊，美人，你家男人呢？长那么好看，他怎么舍得让你一人出来跟我玩啊？你干什么？哎呀，你他娘的敢打老子！坏人！别气，看姐姐，老子看你没男人。一个女人带着一个傻子，可怜你，想带你过好日子，你他娘的还敢打我！强哥，光哥，给我个面子，新来的。你他娘的算好几个，敢管老子，滚！你这人也太无耻了，这不耍流氓吗？你他娘的再逼逼，老子连你一块打，也不打听打听老子的名头。老子看上你是你的福气，你他娘的还敢打我！见识见识老子的厉害！你放开我，这个混蛋！妹妹，孤单妹妹，这傻子还有几分姿色啊？让我玩完了你妹妹，等一下就轮到你。这傻子还有几分姿色啊？让我玩完了你妹妹，等一下就轮到你。刺激！今天要玩死你们！哇，谁一天天的敢答应老子好事啊？王总，玉龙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知道你跟他们认识啊？认识。您是全市最年轻的企业家，运通传媒的老总。拖出去，我给全打断。是。王总，我知道错了。看不看见？
王卫国这个臭保安终于想通了，知道巴结老子了。爸，他不会有什么阴谋吧？他一个臭保安，老子这一根手指头都能捏死他。他想和赵兰芝过好日子，不巴结老子，门都没有。哎，门搁哪？哎呀！一个臭保安还做个 C 位，穿套西服，真把自己当人了？赶紧给我滚开！来，爸，请坐。算你找个识相啊！终于想明白了。哎，以后每个月请我们爷俩到这儿搓一顿，以后再也不去骚扰赵兰芝。来这里吃饭。一顿饭最少30万，你吃得起吗？我没有，你儿子不是有钱吗？你看你儿子去。我儿子的钱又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不能都喂了狗是不是？爸，他说你是狗，这小逼崽，你还要说？王卫国，你敢骂吗？老子今天弄死你，信不信？看看后面吧。这董事长，董事长，魏国，快你叫董事长啊！没想到吧？魏国，你可是我妹夫。我以前确实做了对不起你的事。你去骚扰兰芝，我很不高兴啊。魏国，我错了，魏国。冯大顺，只要你用脑袋将这张桌子上的酒瓶子渣渣给砸碎了，我就放过你。董事长，我也没有这个绝活啊，你这不是让我死吗？董事长，不错，拉走，送去国外挖矿。赵阿姨，之前是我误会你了，今天正式向你道歉，祝你和我爸白头偕老。玉龙，是阿姨不对。哟，你们娘俩啥时候关系变得这么好啊？我们娘俩的事你别管。你怎么才回来呀？饭都凉了，都等着你吃饭呢。哎，你个保安怎么还穿西服打领带呀？啊，今天单位有领导视察，所以穿得体面点。哟，儿子这么好还给赵阿姨买花呀。多吃菜少说话。咋的，儿子给我买花你吃醋啊？你们娘俩现在啊，好我不管。兰芝啊，玉龙从小就跟着我这大老粗过生活，从小就要一个妈妈，这下子可好了。咱们一家子又可以好好的过日子了。跟你个大爷们过什么日子呀？玉龙，你赶紧娶个媳妇儿吧，我还可以给你看娃。啊，对，你这小子年纪也不小了，赶紧的啊，我还想抓紧抱个孙子。玉龙，孙子。来干一个。干杯。就在今日，压在大厦金融头顶的阴云彻底消散，鼎龙股票疯涨，尼尔街铩羽而归。这次的胜利不仅是鼎龙集团的胜利，更是大厦的荣耀。本台记者刚刚接到消息，这次金融站最大的功臣大厦股神甄子慧现身庆功宴，并发表演讲。
我什么时候说要公开露面了？陈达这小子搞什么鬼？大夏古神，等我见到他，一定要好好骂他一顿。玉龙，连我这女人都知道，这次古神不但救了咱们鼎龙集团，还拯救了咱们整个大夏的金融，你怎么还要骂他呀？对呀、啊，你们知道什么呀？要不是这次大夏能整个金融危机，他根本就不会出山。如果他一直在的话，米尔街根本就不敢来大夏。也不知道这老小子怎么想，20年前最成就的时候，居然隐退了。或许古神有什么比事业更重要的事情吧？对对对，或许人家古神有什么比咱们事业更重要的事情吧？啊，是不是？哎，我跟你说，哎爸，我那30万买的相机你装哪去了？赶紧给我找去！庆功宴上，我一定要和古神合影。嗯，也是。哎，你刚才不是说还要骂古神来着？你干嘛要给他合影啊你？哎，一码归一码，虽然他该骂，但他也是我的偶像。我不仅要和古神合影，还有他的签名。古神，我来了，古神。董事长，这一次总督大人都发话了，咱是不是多少给他点面子呀？所以你就答应了？您不觉得这一次刚好是跟少爷夫人摊牌的好时机吗？好个屁，总不能让少爷还夫人一直跟着您受苦啊。受苦？你是我一手带出来的，我年轻的时候吃了多少苦你是清楚的。如果一龙现在只图享乐，他日后难成大器，你叫我怎么放心把集团交给他？还是董事长的深谋远虑？你当我不知道家里吃的鱼都是你从欧洲空运过来的，就连这豆芽菜也是生态园大豆种子泡发来的。董事长，这一次的庆功宴真不是为了鼎龙，是为了整个大夏。再说了，总督大人都发话了，咱不能驳了他的面子呀。你答应他我上台讲话了？我不能出面，我真不差。您这是请柬啊，我这个小保安穿这个衣服进得去吧？董事长，那您是答应了呗？哎，玉龙也是长大了，是时候该摊牌了。行，那我也没有请柬啊，我给你写一个吧，我手写的，比那些批量生产的要强多了。哎，玉龙，这样的场合我来合适吗？有什么不合适的？您是我带来的，我好歹也是个老板。阿姨，你就把心放肚子里，你跟着我爸什么时候能有这种待遇啊？那我跟着你不乱跑。跟着我干什么呀？那儿有很多好吃好玩的，随便吃随便喝。那可是……别可是了，阿姨，机会难得，出来见见世面也好啊。那好吧。爸，魏国。哎，阿姨，您该吃吃，该喝喝，我先去找我爸。哎，玉龙，爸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这话说的，就你能来，我不能来啊？哎，宴会虽然让在家说，你好歹换身体面点的衣服啊。这样我都不好意思说你是我爸了。你不应告诉我，你是来当保安的吧？不行了，你爸我呀干了20年保安了，不晓得多少大型宴会找你爸我做安保呢。爸，宴会安保穿的是黑西装，不是保安服。换一身吧，不然我可不带你。不用你带我，你爸我有请柬。请柬？啊，你还有要钱？哪有啊，这可是陈达亲笔签的。同志们，
爸，赶紧回家，别被抓到了。赵毅和我宴会结束，马上回家。什么？你赵毅也来了？爸，你怎么还没走？玉龙啊，那个赵阿姨呢？给她拿点点心。吃什么吃？这是宴会，跑进来混吃混喝，被人抓到会被打出去的。哎呀，爸，赶紧走吧。你说这王玉龙凭什么能拿下鼎龙集团的项目？我们俩差哪了？这小白脸啊，指不定是勾搭上陈总的秘书，卖屁股。这要是能卖屁股，我也卖，分分钟几百万呢。哎呀，这小子跟着鼎龙集团赚的那是叫盆满钵满啊！咱俩已经被压下去了。哎，对了，我听说王玉龙他爸是保安，不会就是旁边那位吗？玉龙。玉龙，带你爸进来混吃混喝，怎么着也得穿件体面的衣服吧？你挣那么多钱，怎么连给你爸买件像的衣服都不舍得啊？哎，周总，这话就说错了。王总哪是舍不得买一件衣服呀，根本就是不像。王总，不是吧？你自己吃香的喝辣的，让你爸当保安，你这也太不孝了。很好笑吗？哎，王叔，王玉龙做大老板，香车美女，让你去做保安，你不觉得这个儿子白养了吗？我一看你啊，就没孩子。如果你养了孩子，就为他长大之后挣大钱了孝敬你，那这个爹当的肯定不合格。王叔，你还真说对了，刘总啊，不止没孩子，甚至连女朋友都没有。谁说我没女朋友的？那倩倩不是我女朋友吗？你说的黑寡妇啊，你可拉倒吧，她都克死仨男人了，你还真敢上啊？当然你是傻了，不是说好怼王玉龙吗？你怎么怼起我来了？王一龙，你爸这吃也吃了，喝也喝了，还不赶紧走？这一会儿要是冲撞了总部和陈董，可吃不了兜着走。特别是股神，现在全大厦的人都在等着一睹股神的风采。你爸这个吃相，万一吓到了股神，那你就是整个大厦的罪人。你们说什么呢？我今天可以到这个庆功宴来，可不是因为我儿子，我是有请柬的。王叔，那个，你如果说呀你是混进来的，我还真可能相信。你要说你有请柬，这也太假了吧！这是庆功宴，谁会请一个小保安进来呀？是啊，王叔，你撒谎也靠脸谱。你说这庆功宴请个小保安过来？你说的出口，不信是吧？不信是吧？啊，不要！请柬。哎呀，哎呦，陈达！哎呦，哈哈，不是王叔，你这是你的请柬？哎，这可是陈达亲手写的，走走。上面还有他的亲笔签名。王叔啊，别怪大侄子笑话你啊，你要是没见过请柬呢，咱上网查一查，再不行啊，你找那个办假证的，你问一问。玉龙，这我可得说你两句了，没事多带王叔出来见见世面，免得让人笑话不是。什么事儿这么吵？周秘书您来了。这怎么回事？周秘书，这个呀是王玉龙爸爸的请柬。周秘书，这请柬可别有新材，这上面有九龙集团董事长的亲笔签名。陈总的亲笔签名，
周秘书，我怕瞎胡闹的，您，周秘书，您千万别生气，反正王叔也吃饱了，直接赶他走就行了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周秘书，没必要为这点小事动怒，我们这就让王叔走。周秘书，老夫懂事，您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就。下次再出席这种场合，给您父亲买上像样的衣服。那生意做那么大，亏待您父亲不是？这怎么回事啊？一张纸，两道请柬。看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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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人家周秘书都比你俩有见识。周秘书，去给刘特助打电话问问，程董有没有在便签上给人写过纸条？是。一个小小的保安，怎么会有陈董的亲笔签名？王叔，你可以呀、啊，连陈董的亲笔签名都能伪造。哎，对了，王叔，要不回头我弄几份鼎龙集团的合同，您帮我替陈董签个字呗。这犯法的事儿我可不做。你还知道犯法呀？我以为您不知道呢。王叔，你还真以为我让您帮忙？玉龙，这回劝周秘书没反应过来，你赶紧把你爸带走。这要是把王叔给抓了，别怪兄弟没提醒你啊。哎，我这真的是陈达的亲笔签名。装，王叔你也太能演了，那你演的比那个专业演员演的都好。是啊，王叔，你的演的也太好了。这早知道我小学家长会应该让王叔去参加。爸。你赶紧走吧，一会儿陈董来了，我还能卖个面子。要是冲撞到大峡谷时，我也保不住你。哎呀，王叔，赶紧走吧，到时候别说是你儿子了，就是加上我俩也保不住你啊。是啊，王叔，吃完这盆点心就赶紧走吧。这这么，我们俩真兜不住你。There's a light inside of all of us. It's never hiding, you just have to light it. It's the one thing that you gotta trust. It's like a diamond, you just have to find it. So it... 儿子，喜欢这丫头吗？王叔，那可是陈雨薇，龙鼎集团 CEO 陈达的千金，谁要娶了她，那就是一步登天呐。关键这陈雨薇虽出身富贵，但是她没有那些世家小姐的性子，为人温和。据说追她的人都已经排到了法国。法国？哎，玉龙，你要真喜欢的话，我去和她说说。你呀、啊，接住接住。你要真喜欢的话，我去和她说说。你呀、啊，接住接住。啊，王叔啊。啊。虽然王玉龙拿到了鼎龙的项目合同，但是跟陈千金相比，玉龙就是个癞蛤蟆。王叔，你知道这追陈雨薇的都是些什么人吗？千亿富豪的继承人，欧洲王室，就玉龙，他凭什么？凭他爸是宝？你还真说对了，就因为他是我儿子。你别说了，这陈千金是什么人啊？连皮鞋都不配。哎呀，儿子，鼎龙集团虽然大，可你也不差呀。啊，不拼爹，年纪轻轻就开公司，我儿子。爸，求求你了，别说了。他倒是想拼爹，你也得争气呀。况且以玉龙的资产跟鼎龙来比，简直是九牛一毛啊！不，连毛尖尖都不如啊。王叔，这话咱们自己在这听就行了，可不能让外人听了去，这让人笑话。微微这丫头从小是我看着她长大的，她绝不会是一个嫌贫爱富的人，不会因为公司小就看不起你。玉龙啊，你要是喜欢她的话啊，难得喜欢上一个女孩子，爸帮你给搬喽。微微，哎，爸，你干嘛？帮你找女朋友啊，待会儿要过来的时候好好表现啊。王叔，我吧，本来一直以为你就是一名保安，我现在才发现的，原来你也是一个有理想的保安。玉龙，这是你们老王家成为富豪的机会，你可得把握住啊！爸，你诚心让别人看我笑话是不是？
怎么会呢？啊！别吵别吵，过来过来了！什么过来了？我操！快看我发型了！哎，不是不是不是，行行行！哎，微微，这边，王叔叔，怎么回事这是？王叔叔，我爸还担心你不来了呢。你爸呢？那小子怎么还没来啊？王叔叔，你怎么还叫我爸小子呢？他比你可小不了几岁。那也是小子，倒是你女大十八变啊，这才几年不见，长成大姑娘了。刚才听他们说，追你的青年才俊都排到法国去了。王叔叔，你别听他们瞎说，你知道的，我不喜欢那些富二代。那喜欢什么样的？哎，你看他行吗？他是谁啊？他是我儿子，怎么样？王叔叔的儿子？那当然可以啊。这丫头可不能因为他是我的儿子就委屈你自己啊。怎么会呢，王叔叔，我知道他的，他叫王玉龙，是今年全市优秀企业家的代表，我早就关注他了。那就好，那我把他给你叫过来。这个人是谁呀？竟然让陈千金屈尊。你没听陈千金刚才喊他叔叔吗？说不定是哪个大家族的掌门人，当保安啊，只是他的业余爱好。你爸不会真是有什么隐藏身份吧？关键是这宇威喊他爸叫叔叔。哎，如果真有，你不能瞒着我们哥们。哎，玉龙，哎，玉龙，你们接触接触啊。哎，玉龙啊，我正要去找你呢。哎，二子，那个，我跟你说，微微给我说了，他愿意和你接触试试。什么？爸，别乱说，人家可是顶峰 CEO 的女儿，怎么可能看上我？你，哎，你这小子，刚才在那里你还说喜欢微微呢啊，现在叫人家和你试试，还不好啊？还不还不，有点事。咋了？说你不喜欢了？那我跟他说你不喜欢。爸，啊，干什么呀？我当然喜欢人家陈小姐，可是我……那就好办了。哎，微微啊，爸，微微啊，你和玉龙聊聊，你们小年轻处对象，那我就不在这儿捣乱了啊。那我先撤了啊。爸，你好，我知道你的，没想到你是王叔叔的儿子。没事啊，陈小姐，你可千万别听我爸乱说，我爸平时讲话就那个样子。你不喜欢我？不，不是。那就好，我还以为你不喜欢我呢，那样就是我自作多情了。什么？你爸已经把你的情况告诉我了，你还有什么想问我的吗？陈小姐，你可千万别听我爸乱说，我爸就是个小保安，没见过什么世面，要是什么说的惹你生气了，千万不要在意。怎么会呢？王叔叔是我的长辈，他随便指点几句就够我受一生了。陈小姐，你也太谦虚了，我爸当了20年的保安，他有什么能指点您的呢？王叔叔当了20多年保安？对呀，也就是他运气好，摊上我这么个儿子，要是指望他呀，我这辈子可都开不了公司。你是不是对王叔有什么误解啊？嗯，王叔，您跟陈千金怎么认识的？这陈千金怎么叫您王叔叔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那丫头是我从小看着她长大的。这就叫你王叔叔啊？那我看他对你很恭敬，就像晚辈见长辈一样啊。我以前随意指点过他爸几次。王叔，你指点过陈总？这对你也太没边了吧？看吧，我说了你们也不信。是啊，那你说你要说给陈总看大门，那这个可信度还高点呢。你凭什么打人？王叔，等等我们。我老婆的耳环可是迪克尔定制的，一只300万，你要是拿了还不回来，打你都是轻的。我没有拿他的耳环，不是你偷的，还能有谁？今天来的可都是有头有脸的，你再看看你，这手粗的跟乡下农夫似的，我看你就是混进来偷东西的。我再穷也不会偷别人的东西。农村来的下贱女人，就算你换了体面的服装，也挡不住你下贱的气质。
原来是农村来的，难怪一靠你他身上就一股酸臭。得罪了罗庭暴发户，倒霉了。这些年挣了不少钱，成立了正新集团，得罪了他，对你的完了。听说上次罗天家的保姆老弟不小心扫到了罗夫人，给打断了手脚。不把耳环还回来，我今天打断你的手脚。你打断我的手脚，我也没有拿你的东西。再说你刚才是因为肥胖没站稳你撞的我，我没有找你麻烦，你还找我要你的耳环。啊！你这个贱女人，你敢骂我胖，我撕烂你的嘴！这位夫人，请你往后退一点，你这个蹲位快把我的胳膊快压骨折了。老公，这个贱女人她骂我，你替我报仇。贱女人，敢说我老婆胖，我卫国，不要怕，有我在。邱保安，少管闲事儿！这个贱女人偷了我老婆的耳环，迪克尔的耳环，一值300万，你赔得起吗？你敢打我？你知道我是谁？不管你是谁，欺负我老婆，这就是代价。不管你是谁，欺负我老婆，这就是代价。没事吧？你先有了公仔。你这个臭保安！老公，他该弄死你们！这女人，老公竟然只是个小保安，看来就是他偷的罗夫人的耳环。老婆的耳环被偷，自己又被打了，这回罗天暴发户面子可丢大了。你小保安完蛋了！老子是振兴房产的老板，再敢打老子，老子让你死无葬身之地！你要谁死无葬身之地？一个小小的暴发户而已，也敢大闹庆功宴？我看你是不想活了吧！这贱女人谁呀、啊？穿得骚里骚气的，是来勾搭男人的吧？你是哪根葱？敢管老子的闲事儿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也敢威胁我？连凤起集团的宋老板都不认识，看来你这个暴发户的好日子要到头喽！罗天，你可真是有眼不识泰山，你连宋倩、宋老板。不是说黑寡妇不参加这样的宴会吗？今天怎么竟然来了？罗天这个暴发户真是嘴欠，居然敢得罪黑寡妇。本想欺负一个小保安，竟然惹到了黑寡妇。罗天，这下倒霉了。宋老板，你别跟我一般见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。对对对，宋老板，都是这个小保安跟这个农妇惹出来的祸，都怪他们，要不是他偷了我老婆的耳环，没惹我上司老板。保安，农妇，小姐，王叔是王一龙的老爸，虽然说口无遮拦吧，但是我敢保证他绝对不会偷东西的。就是啊，宋老板，我敢用人格担保，王叔和赵姨绝对不会做那种事情。倩倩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就饶他一次吧。宋老板，你不会这么不近人情吧？我和刘总都护着，这点面子你都不给？这保安死定了！宋倩最喜欢清静了，好不容易参加个宴会，还被他给搅和了。宋倩饶不了他呀！得罪了黑寡妇，除非鼎龙集团的陈总出面，否则黑寡妇谁的面子也不会给。黑寡妇啊，全市的男人谁敢惹呀？装逼是要遭报应的。这小伙伴，宋倩，你就算不给我们面子，你也得给王一龙一个面子吧？你们之间不是还有过合作吗？倩倩，我只保这么一个人，你这点面子都不给我吗？啊！郭子，给我闭嘴！王叔叔，好久不见，还以为您今天来不了了呢。我去！我看花眼了吧？黑寡妇竟然对男人笑了！哎呦，这小保安居然是黑寡妇的叔叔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老公，这黑寡妇怎么叫这臭保安叔叔啊？你这问我，我问谁去啊？乖乖，王叔，你这人脉可够广的啊！
哎呀，好久没出来了，今天出来转悠转悠，这不就惹上事儿了。一个小小的暴发户而已，王叔叔别着急，让我来替您和阿姨出头。宋老板，宋老板，不知道这位先生是您的长辈，我们错了。啊，对，我们错了。我根本就没有拿你的耳环，你为什么要冤枉我？没丢，是我看姐姐你长得漂亮，我嫉妒你，我才冤枉你偷耳环。错了。什么？你这个贱女人，我让你给害死了！朕啊，肥猪，我让你给害死了！王叔，您看怎么处置他们？赶出去吧。来呀，还不把他们赶出去？通知集团对振兴房产进行狙击，一天内破产。你这丫头啊，难怪别人都喊你黑寡妇。我这不给您出气的吗？我平时可没这么凶。王叔，我作证，倩倩平时可温柔了。哎，这是赵阿姨吧？王叔，你眼光可真好，阿姨真漂亮。哎，阿姨，您平时怎么保养的？皮肤可真好啊。你跟倩倩是怎么认识的？我怎么叫你叔叔啊？王叔，这黑寡妇怎么喊你叔叔啊？你们说小宋啊，他创业的时候我随口指点过他。你指点他？王叔，你这牛吹得有点大了吧？谁不知道宋倩的凤起集团是明星企业，那比玉龙的公司要大几百倍不止啊。张秘书问过刘特助了，他说没见陈董写过变形纸的信息。差点让他给骗了，让他混进来，冲撞了总督跟陈总还好，万一冲撞了大家族，我就该被问责了。一个小老板也配得上陈千金？癞蛤蟆想吃天鹅肉。好好好，热闹得很呐。朱秘书，王卫国是吧？亲笔签字，本想小惩大戒将你赶出去，没想到你竟然如此有恃无恐的应付，招摇撞骗。这个小保安怎么惹上周秘书了？伪造陈董签名，周秘书都下场了，跑不掉了。周秘书可不是宋倩得罪得起的。你确定是伪造签名？周秘书。王叔是王玉龙的爸爸，您老而不尊，只会给你儿子惹祸。况且呢，王玉龙只是个公司的小老板，算个什么东西？你又算是个什么东西？敢和王叔叔这么说话？宋倩是吧？知道你，凤起公司的老板，有名的黑寡妇。怎么，要和我作对吗？和你作对又怎样？还不赶快和王叔叔道歉？向他道歉，他也配？倒是宋倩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扰乱了庆功宴。别说是我，就算是总督也饶不了你。一个小小的秘书也敢这么仗势欺人、耀武扬威，哪怕是总督赵长学也不敢这么和我说话。这家伙是疯了吧？竟然连总督秘书他都不放在眼里了。得罪了总督秘书以后啊，寸步难行，恐怕就连他儿子都会被受到牵连。这保安底气那么足，不像在装啊。别弄了，这真惹不起啊。玉国，咱还是走吧，这里不适合咱。没有人比你更合适在这里。放心，老公可不是软柿子。算个什么东西，竟敢直呼总督的名讳，就凭这一点治你个大不敬之罪。算是个什么东西，你敢治王叔的罪，连赵总都不敢。王叔叔可没你想的那么不堪。我还没说完呢，我六岁那年就开始洗衣做饭了，而且我十岁的时候，我爸居然想骗我们学校的女老师，被我当场抓包。我这个不省心的老爸呀，天天闯祸，经常让我给他擦屁股。你给王叔叔擦屁股？我爸呀，我爸，陈小姐，
我爸又闯祸了，你在这等一下，我去处理一下。我看谁敢欺负王叔叔。陈小姐，陈小姐，三是个什么东西？你敢救王叔叔进，连赵总，这可是陈千金啊，他怎么会给一个小保安出头啊？陈千金后面跟着的那个就是王勇，那个保安的儿子。难怪这小子脾气那么足，原来是攀上了陈千金，真是好福气啊，飞上枝头当凤凰。摊上这么个惹事的父亲，摊上谁都没用。为王卫国仿造我父亲的签名混进的庆功宴，如果我不惩治，不会怪我没办法。是，况且因为一个不起眼的小人物扰乱了庆功宴，甚至惹到了古神，到时也会受到责罚。王叔叔想来这个庆功宴，和薛伟造我爸的庆功，他比谁都更有资格来这个庆功宴。王叔叔想来这个庆功宴，和薛伟造我爸的签名，他比谁都更有资格来这个庆功宴。虽然这王玉龙是你的男朋友，也没必要为了他的父亲来撒这么大的谎吧。陈千金，没必要为了我爸得罪钟秘书，我还是带龙爸和赵阿姨先走吧。卫国，咱还是走吧。王叔叔要是走了，这个庆功宴他是真的开不成。钟秘书，我劝你还是跟赵总多说一下，免得惹了大祸都不知道。陈千金，这也是我想对你说的，你最好把这里发生的事儿跟陈总说一声。我的名字也是你能叫的？好，我这就给总督打电话，看你怎么护着这个臭保安。赵总督啊，庆功宴上有人不欢迎我，如果不欢迎我来，我可就先走了。谁敢不欢迎先生，就是和我作对，和大夏作对，就是汉奸。先生稍等，我马上到。你真的在给总督打电话？你真的在给总督打电话？钟秘书，王卫国肯定是在演戏，他一个小保安怎么可能有总督的电话？还让这个破保安给装上了，敢乱用总督的名头，真是不知死活。王叔啊，有陈千金还有宋茜在，钟情跟罗英不敢对你怎么样。千金出手，那我跟千金管不了。是啊，王叔，这陈千金后面有点局，但是钟秘书的脸很足。爸，别再任性了，再这么下去，你会拖陈小姐下水的。卫国，自古名誉与官争，我看还是第一个投吧。绿头，哎，他还真不配。钟秘书，您要是不方便出面，我来对付这个小保安。就是，钟秘书，您可是总督秘书，怎么能让一个小保安给拿捏了呢？只要您一句话，我给您办了。懂什么？总督的声音我能分不出来吗？钟秘书，您说刚才和那个保安通电话的，竟然是总督大人？这保安到底是什么来头？陈千金连总督大人都拿不出。假话万如尘土。卫国，你真的在给总督大人打电话？王叔，你太牛了吧。王叔太牛逼了，教教我呗。爸，您真的认识总督？哎，现在网络诈骗多得很，总督经常在电视上发表讲话，他的声音最容易模仿。陈千金都为他站台，说不定他真的认识总督大人。陈千金年轻，肯定是被王玉楼迷住了，当然替未来的公公说话。要不是我知道总督正在开会，还真被你给骗了。来人呐，把王卫国还这女人打断双腿，扔出去。卓强，不想活了吗？趁悬崖勒马，否则追悔莫及。陈千金，你不要被爱情冲昏了头。周秘书，我是王卫国的儿子，爸和赵阿姨的事我一力承担，请你放过他。王卫国，你要拉你儿子下水吗？我请你再等等，别这么着急做决定。周强，你难道想公报私仇吗？周强，你不怕总督怪罪吗？王卫国一家扰乱宴会，罪大恶极，还不快把他给我拉下去，我看谁敢动。
我看谁敢动手。卫国，这次多谢你力挽狂澜啊。陈达呢？陈总啊，公司临时有事，都到庆功宴门口了，他又回去了。又回去了？我菲比尔街这么快又卷土重来了？本来啊，还想让他来举办这庆功宴，让雨薇啊来主持吧。总督大人说笑了，我年纪轻轻的，哪能主持这么大的宴会啊？还是周秘书。主强，怎么回事啊？刚才听说你要打先生。总督，我好不知道这是您的客人。愣着干什么？给我拉出去。总督大人，我不知道他是您的客人，我以为他只是个小保安。保安你就能假公济私，以权压人吗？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错了。赵叔叔厉害，一句话就把你收拾了。微微啊，从小就特别和你亲近。我看要不把他许配给你儿子吧。他们小年轻自己看自己的。哎呦，我们把你当哥们儿，你扮猪吃老虎，吃到我们头上了啊？你还敢说你爸什么？我真不知道，我爸就是个小保安。他这他是保安？你跟陈建基谈恋爱？卫国，准备准备上台演讲吧。啊，卫国，这庆功宴还要你来演讲？嫂子，你千万不要让卫国给骗了，他呀可不是小保安。总督大人，您这话啥意思啊？什么？聂尔杰又进入股市了，整个市上新公司全被攻击了，存在银行的钱被冻结了，什么情况？股票套牢？什么？这莫言先生，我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保证把鼎龙啊不，整个大夏金融都变成米尔街的资产。莫言先生，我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保证大夏人全都跪倒在米尔街给你当狗。你们米国没了粮草子弹就心安理得投降，你当大夏人也跟你们一样吗？做错事是要付出代价。好了，说吧，是谁阻止了米尔街的进攻？明明先生，这次的失败全都是因为一个保安。保安？对，摩根先生，真的是因为一个保安。我们也没想到，鼎龙集团的幕后老板竟然是一个保安。微微，那些数字是什么意思？赵叔叔，这些数字我也看不懂呀。董事长，没想到这一次米尔杰他们会连续两次攻击咱们的金融市场，这一次怕是挺不过去了吧。陈达，稍安勿躁，你忘了之前我和你说过，股市就是一个数字游戏，有点激烈，只需要找到最原始的起点，一切都迎刃而解。好熟悉，这种手法好像是……
王卫国，郑伦，王卫国，我的好兄弟，好久不见。郑伦啊，我还以为你很有骨气，没想到也沦为米尔杰的狗了。米尔杰是我的狗才对，我只不过是利用他们来报复而已。郑伦，你现在收手，不然国内金融失控，你就是大夏最大的罪人。你才是大夏的罪人，都是因为你。当年要不是那个贱人把我的底牌亮给你，我根本就不会输。是你背叛了我。郑伦，娟子已经死了，况且她是你妹妹，她该死。她不仅向你告密，还给你有了孩子，她该死。王卫国，现在娟子已经不在了，你拿什么来赢我？我，你要为了一己之私，要把整个大夏拖入金融风暴之中吗？我要赢，我要让全世界知道我才是真正的股神。你以为当年我赢你是因为娟子告诉我你的底牌吗？其实他告诉我的时候，我早就已经布局完成，所以不可能，可能赢吗？那就试试看，看你到底能不能赢。我有整个米尔金的资金组合后盾，而你只有一个丁龙，整个世界，你能救得了几个？赢不了我的。希望你不要后悔，这次逃不掉。逃不掉，算我输了。米尔杰的那些金融大鳄也会把你投手，他们以为我是他们养的狗，他们错了，他们才是我的狗。董事长，怎么样？微微啊，这是我给你爸上的最后一课，回头学会了帮帮玉龙那小子，他太老实了。王叔叔你放心吧，等我学会了一定好好教玉龙。嗯，总督还有什么要交代的吗？我就一句话，无论他是谁，犯我大夏者死。怎么样，拉到投资了吗？庆伦集团也遭遇了危机，本市所有上市的企业全遭到了攻击，没人能救到你。难道这次危机真的就躲不过去了吗？我看我们还是趁早清算，把这收购金融损失吧。上次股神能力挽狂澜，那这次上次米尔杰针对的是顶楼，没管咱们。这次米尔杰倾巢出动，无论大小，通吃啊！是啊。顶龙恐怕也自身难保，我们只能祈祷奇迹出现了。宋明，玉龙，玉龙，玉龙，你的银行传媒怎么样？你还能从顶龙拿到投资吗？没有用的，全市所有有实力的企业全被米尔杰攻击了，你们拉不到投资的。顶龙也没钱吗？是啊，你和陈建妮还谈着恋爱呢，这陈董不救我们，我还能理解，总不能连你也不救吧？顶龙所有的钱也全在股市里。也被套住了啊！你们也别太沮丧，刚才赵总督不是发布通告了吗？说股市很快就能恢复，让你们扛住。赵阿姨能够明白，这是金融战，分分钟上下几千亿，像我们这种小企业只能充当炮灰。是啊，之前有顶龙顶着，这宴会还没结束，你还没见着，我就杀出来了，而且还是无差别攻击。对了，刚才顶龙陈董来电话说，让所有受到攻击的公司去顶龙集团，相信他一定找到办法。陈董是不是要找我们投资啊？想啥呢？顶龙现在也是自身难保，你看看这个股市，顶龙的股票都快跌破底了。
那鼎龙来找我们做什么事儿？什么？他就是陈青青的男朋友？王老板，你可不能见死不救啊！你，这鼎龙集团的投资，你一定要帮帮我们。王老板，你可是鼎龙的金龟婿啊，一定要帮帮我们啊！哎，干什么干什么？坐下。就算鼎龙拉到了投资，那也是先帮我们呢。之前不见你们一个个拜佛，出了事儿了都来跪舔了是吧？我呸！你们装什么呀？你们不也是看了王玉龙成了鼎龙的金龟婿才往上凑的吗？就是，秃子头上的狮子，明摆着没安好心。哎，我们跟你们可不一样，我们和玉龙一直是非常好的兄弟。没错，我们一直互相扶持。什么？陈青青来了？陈青青，这鼎龙能不能给我们投资啊？陈总叫我们来，是不是有办法对抗米尔街了？微微，玉龙，你在这先等一下，我爸和王胜利会来。我爸也来？你真的是怎么了？心脏不大了吗？不可能，要真是以前看过，怎么可能跟我孩子一样？阿姨，您给我做不是说商量着怎么渡过难关吗？阿姨，你就放心吧，我爸爸和王叔叔会处理好的。你先跟我去休息，有什么问题我都会跟解答。哟，你不会真跟那个陈芊芊在谈恋爱吧？我原本以为只有思聪才有资格并肩，没想到老爹是保安也能并肩。陈总到。有请董事长。爸，叔，别胡闹了，现在生死时刻。是啊，王叔，我必须得说你两句了。现在是生死攸关，整个大夏所有的企业家都等着这个鼎龙集团救命呢。这个时候你就别捣乱了呗。是啊，王叔，你赶紧走吧，再装就漏了。董事长，人到齐了。他是不是顶红董事长？错不了，陈总都这么说了，是真的。怪不得这陈千金叫一个小保安王叔呢，我当时还让他停过车呢。董事长，原来你真的是思聪啊？啊？什么思聪不思聪？玉龙他爸比思聪他爸更有爱。是。一切妖魔鬼怪在硬实力面前都是纸老虎。米尔街看似来势汹汹，其实皮软得很。只要我们众志成城，拧成一股绳，我保证一个小时危机解除。王叔，您说吧，让我干什么？没错，让我干什么就干什么，听你安排。王卫国啊，不，董事长，你刚刚还是一个小保安呢，现在变成了鼎龙集团董事长，我怎么觉得那么不靠谱呢？我也这么觉得，你一句话，我们的身家性命可都全抛出去了。陈总，你怎么说呀？鼎龙集团本身就是王卫国先生一手创建的，我陈达就是代为管理。21年前，大夏股神一战封神就是王卫国。如果说在大夏有谁能够抵挡得住米尔街的进攻的话，也只能是他一个人。素莹，我晕了，我不是在做梦吗？我现在都恨不得立刻感谢王干爹，真牛！我真看不起你，怎么能感谢呢？你以为咱爹缺你这个儿子吗？他就是大夏股神，稳了，咱们有救了。我现在需要你们将自己手头上所有能动用的资金全抛进股市，越多越好。我保证一个小时之后，不仅你们的公司保住了，而且收益翻十倍。十倍？不可能吧？大夏股神都在这儿，还有什么是不可能的？对，堆钱，堆死他们！
快。伯格先生，不好了，那帮小老板和鼎龙联合起来了。帮你多大的事儿？这么多年过去了，王立国还在玩团结就是力量，那一套已经过时了。这年头，只有自身强大才能够活。让他们去买呀，我倒要看看他们的钱包有多好。可是有很多私人买家进入股市。让他们去买，论资本，米尔街谁都不怕。可是我们也超出了大夏规定的国外最大资本额度啊！大夏的限额可是江八老凑到了最大限额，我输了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小小的一个市，怎么会有那么多钱？走，这里是董事长的单位，你选错地方了。叫王卫国来见我。你想见董事长？臭虫，不配！我要见王卫国。赵阿姨，你可要替我做主啊！我从小就捡瓶子，为直升机，贴补家用。现在告诉我，他是大夏股神，大夏首富。我皇叔这次确实有点过分了。王卫国，你说你还有多少事瞒着我？还有几个国家的机场业务也是咱家的，还有西欧那边还承包了几个皇家电影。什么？哎，玉龙，你怎么了？苦日子终于过去了。